号挺有性价比的，没有啥意见，就是花同样的钱我不会玩的比你更好，所以说你这个号在我这打分非常高，100分满分能打个85以上吧。啊，什么样的号让老王给出如此高评分，极具性价比的搭配，175玩家来学习一下。175级魔王给一点。有人问浪淘沙特性染色，个性染色，这个就是个性染色，浪淘沙只要不是黑，水云龟它个性染色不是很个性，但是浪淘沙它礼盒虽然比水云龟贵了一点，但是你只需要花一点钱染色就比较个性了，他比如说戴了一个灰色的帽子再加上一个灰色的衣服就感觉很时尚了啊。旁边再窜出点泡泡像不像啊，拉了一地啊，不磨零赫，不磨零赫啊，鞋子高敏零赫啊，敏捷特别高，武器的话用完失败能幻化原身，衣服的话防御还可以，双加的话还可以，套装的话不行，项链的话就是过度用的，用失败就换。后排的灵是除了防御和气血以外选择格挡也没有浪费，左边的灵是带法伤结果没有浪费，这个物爆的话万一 A 错了也没有浪费，超级神狗原价10000现价6000多没有浪费，须弥带高级鬼魂总比没有的好，倒地上对不对，五回活复活换新宝宝也能换，这个号挺有性价比的，没有啥意见，就是花同样的钱我不会玩的比你更好，所以说你这个号在我这打分非常高，100分满分能打个85以上吧。啊，这玩这种号的人基本上都是理科生，会算啊，会规划，工资应该在18000上下，开车的话应该是一个奥迪 A4， 如果是电动车的话是比亚迪秦啊，准备卖号换，卖了号以后换小米速7。行了，下一位啊，广州元老选手。